我经常听人说哈，就是吐槽这么件事儿，说白开水治百病哈，说中国人就是这样的，干什么事儿喝点温水，喝点热水，说热水治百病，说肚子疼了喝点热水啊，感冒了也喝热水，喝热水是治百病吗？我今天见识了一个姥姥哈，她不是喝热水，她给她外孙子喝梨水把感冒治好了，那是这么回事儿啊。姥姥来特骄傲的跟我说，是知道吗，李主任，上周啊，我外孙子烧到39度。1岁多一个孩子，知道吗？烧到39度，说你知道吗？当时他烧的小脸红红的，哎呀，都烧的都有气无力了，都眼皮都懒得抬了。你知道后来怎么好的吗？我就给他熬了一大锅梨水啊，我就硬灌他，就不停在那喝水尿尿，喝水尿尿，哎，烧退了，你看没事儿了，这孩子3天，我给他喝了3天梨水，这孩子感冒好了。然后我就问姥姥，我说我跟您说，这感冒真不是您喝梨水喝好的啊，不是给人喂梨水喂好的，是孩子自己好的。大家知道，其实呢，普通的这种感冒啊，上呼吸道感染呢，它是个自限的啊，病毒感染它自限的过程，大概的过程呢，3-5天、1周，那只要孩子不出现什么严重的合并症啊，不出现气管炎、肺炎，那么它就是一个自限的过程。我们就让孩子好好的休息，饮食呢做的软烂一点，适当的补充水分，因为他发烧的时候消耗比较大嘛，那水分流失的也比较多，适当的补充水分。可是真的不是啊，我觉得这姥姥有点太冒险了。孩子出现了一个高热39度，精神反应不好，那我们首选什么？退烧啊，一定要把孩子的烧退好。我们其实可选啊药物什么的退热，这些方法都可以，绝对不是说这个时候我们要做的是给孩子大量的喝水，增加肠道负担啊，不说增加肠胃负担，影响孩子吃饭，影响孩子休息。姥姥真的都不让孩子睡觉，盯着给灌水。那么这全且不说，那真的风险很大啊！一旦孩子体温控制不住，持续的体温的增高，记住啊，可能啊还有高热惊厥的风险呢。